读懂这16条失传的观人术，你慢慢会看透人心，保护自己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认识一个人很久，最后才发现自己根本没看懂他，或者刚跟某个人打交道，就觉得哪里不对劲，说不上来，后来果然吃了亏。其实看透一个人，不需要3年5载，也不需要经历什么大风大浪。古人留下了一套方法，叫做观人术，据说已经失传很久了，但今天我想把它们重新讲给你听。这16条观人术，不是让你变得疑神疑鬼，而是让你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多一双眼睛，少受一点伤，保护自己从来都不丢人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条一条说。第一条，听他说话就知道他活在什么圈子里。有人说，看一个人别看他穿什么，别看他晒什么，就听他平时说什么。你注意过没有？有些人张口闭口就是粗话，你可能觉得他性格直爽，但真相没那么简单。粗话不是天生的，是环境的痕迹。一个人天天把脏话挂嘴边，不是因为他生来粗鲁，而是他长期泡在一个粗俗的圈子里，就像泡菜，泡久了自然入味。语言是灵魂的窗户，他嘴里说什么，他的灵魂就浸泡在什么里面。我有个朋友，以前在一家工厂上班，周围人说话都带把，他也跟着学，后来跳槽到了一家文化公司，开始还不适应，觉得同事说话太装，但半年后你再听他说话，粗话少了，逻辑清了。为什么？环境变了。所以听一个人说话，你就能大概知道他走过什么样的路，沉在什么样的地方。这比看名片看职位准多了。第二条，说话时喜欢用手指你的人，心里藏着刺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人？跟你聊天说着说着，手指就点过来了，哪怕他脸上挂着笑，你也别大意，这不是习惯，这是攻击性的本能反应。手指是肢体的延伸，当一个人用手指你的时候，他的潜意识里是想控制你，压倒你。这种人情绪通常不太稳定，心里压着很多不甘和怨气，平时还好，一旦真的受了委屈，他不会吵不会闹，反而会突然沉默下来。但你看他的眼睛，冷得像刀。我认识一个老板，平时跟员工说话就喜欢指指点点，大家都觉得他只是脾气急。后来公司遇到危机，他没有发火，反而特别安静，每天照常上班。结果1个月后，他把几个核心员工悄无声息地换了。那些被换掉的人后来才知道，他早就记了一本账。所以碰到这种人，如果可以，别惹，不是怕他，是没必要给自己找麻烦。第三条，第一次见面就让你特别舒服的人，段位比你高。你有没有这种体验？认识一个新朋友，聊了几句就觉得特别投缘，好像认识了很久，你觉得这就是缘分，但真相可能有点扎心，不是你们天生合拍，而是对方的情商和智商都比你高。真正的高手能做到向下相容，他能很快读懂你的节奏，照顾你的感受，让你不知不觉放下防备。他不是在演戏，而是一种能力，就像打乒乓球，他总能接到你打过去的球，还让你觉得打得挺过瘾。我有个大学同学，毕业10几年，聚会时大家都喜欢跟他坐一桌。他不是最有钱的，也不是最能说的，但就是让人舒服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是那种能让你感觉自己被理解的人。这种人往往比看起来厉害得多，所以下次遇到让你如沐春风的人，别光顾着高兴，也多想想，他凭什么让你这么舒服？想通了，你就进步了。第4条，不拒绝你触碰的人，心里已经接纳了你。人与人之间的距离，不是由胳膊长短决定的，而是由心决定的。尤其是女生，如果她真的抗拒你，哪怕你只是轻轻碰一下她的手臂，她都会下意识躲开，这是本能，骗不了人。反过来，如果你靠近她，她不躲不僵，自然放松，那说明她已经把你划进了自己的安全圈。态度从来不会骗人，身体比嘴巴诚实。我有个哥们，追一个女生追了半年，请吃饭，送礼物，发红包，什么都做了，女生对他也客气。但有一次我们一起爬山，他伸手想拉她一把，他轻轻缩了一下，我当时就感觉悬。果然后来女生跟他说，我们还是做朋友吧，身体不会骗人，那一缩就是答案。所以
别光听对方说了什么，多看看身体在说什么。门开了就是开了，没开就是没开。第5条，整天说要走的人，往往走不了。你有没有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？办公室里天天喊我不干了的人，3年后还在那坐着；朋友圈里天天发我要离开这座城市的人，5年后还在老地方。真正想离开的人从来不嚷嚷，他们会安安静静地收拾东西，安安静静地办手续，然后一声不吭地消失。为什么？因为嚷嚷是为了释放情绪，是为了被挽留，是为了给自己找台阶，而真正的告别是在心里已经道过无数次别了。我有个前同事，平时特别沉默，从不抱怨。有一天他突然提交了离职申请，所有人都很惊讶。后来才知道，他半年前就开始投简历，拿到了3个 offer。走的那天，他只说了一句谢谢大家，然后就再也没出现过。所以别被那些大嗓门骗了，越安静越决绝。第6条，吃饭时玩手机的人，心不在你这里。饭桌是个透明的舞台，一群人围坐在一起，热热闹闹的聊天。如果其中有一个人低着头玩手机，还时不时傻笑一下，那你就别骗自己了，他对眼前这些人没兴趣。一个人的注意力在哪里，他的心就在哪里。他对着手机荧幕笑，说明他的情感寄托在手机那一端，他不在乎融不融入这个饭局，因为他另有所系。我有个朋友，每次聚餐都抱着手机，大家聊什么他都不接话。一开始我们以为他忙，后来才知道他那段时间在跟一个网友热聊。果然没多久他就退出了我们的小圈子，跟那个网友奔现去了。所以吃饭的时候看看谁在玩手机，你就知道谁的心不在这里。第7条，看人品，看他怎么对弱者，看实力，看他怎么对强者。这是非常准的一条。一个人有没有底线，你就看他怎么对待那些比他弱的人，比如服务员、保洁、保安、实习生。如果他颐指气使，呼来喝去，那这个人骨子里就欺软怕硬，人品好不到哪去。反过来，一个人有没有格局，你就看他怎么对待比他强的人。如果他见了领导就点头哈腰，谄媚奉承，那他的格局也大不到哪去。真正有实力的人，对强者不卑不亢，对弱者温柔尊重。我认识一位原企业家，身家几十亿，但每次去公司食堂吃饭，都会跟打饭的阿姨说谢谢。有一次他看到一个实习生被主管骂哭，他走过去说，别哭了，到我办公室来聊聊。后来那个实习生成了他的助理。而对那些大客户，他从来不会刻意讨好，该谈条件谈条件，该拒绝拒绝。这种人既有修养也有骨气，遇到了值得深交。第8条，你能看透别人，往往是因为你走过同样的路。你有没有这种时候，看到某个人做了一件蠢事，你一眼就看穿了，心里想他怎么这么傻，但转念一想，你年轻的时候也干过一模一样的事。没错，你能看透别人，不是因为你天生敏锐，而是因为你曾经也是那样。那些让你敏感的，让你一眼识破的，其实都是你过去的影子。我年轻时特别爱面子，借钱也要请客，后来吃了大亏，才明白那叫虚荣。所以现在只要看到有人打肿脸充胖子，我一眼就能认出来，不是我聪明，是我傻过。所以别太得意自己的看人准，有时候你看透别人，其实是在看透曾经的自己，这也是一种成长。第9条，真正的生气是一句话都不说。很多人以为生气就是拍桌子、摔杯子、大吵大闹，错了，那只是情绪的发泄。真正的愤怒是安静的。当一个人不再解释，不再争辩，不再哭闹，那不是他认了，而是他累了，心里那根弦断了，眼泪干了，心凉了。沉默是最绝情的告别方式。我有个邻居，2口子以前吵架整栋楼都能听见，后来有一阵子家里特别安静，我以为他们感情变好了，结果3个月后他们离婚了。女方走的时候跟我说，我连吵都不想吵了，就是真的过不下去了。所以别怕一个人跟你吵，怕的是他连吵都懒得跟你吵，那意味着你已经不重要了。第10条，敢于谈钱的人反而值得信任。这年头很多人谈钱色变，觉得谈钱伤感情，但真相是，那些一开始就把利益讲清楚的人，
往往是君子，因为他们知道只有钱的事掰扯明白了，感情才能往前走。反过来，一个人整天说咱们只讲感情不讲钱，你反而要小心，这种人要么是没钱，要么是想占你便宜。真正有实力有底气的人不怕谈钱，因为他们知道感情是感情，钱是钱，分得清才能走得远。我有个合作伙伴，第一次谈项目的时候就把分成比例、违约责任、退出机制全都写进了合同，一页一页跟我过。当时觉得他太较真，后来合作了3年，从来没红过脸。他说先把丑话说在前头，后面就都是好话了。所以别怕那些跟你明算账的人，他们才是最靠谱的。第11条，喜欢炫耀的人往往内心空虚。你有没有发现一个规律？越缺什么就越爱炫耀什么。朋友圈里天天晒包晒车晒旅游的，未必真有钱。真正有钱的人哪有空天天发朋友圈？真正有实力的人不需要用嘴证明，他往那一站，你说什么他都不急不躁，因为他心里有底。而那些动不动就我认识谁谁谁，我家有几套房的人，你听听就好，别当真。我有个同学，每次聚会都要讲他新换的车、新买的表，后来大家才知道那车是租的，表是高仿的。而那些真正混得好的同学，反而坐在角落里安静地喝茶，偶尔说2句，句句都在点上。所以别被表面的光鲜晃了眼，安静的狠角色才是最可怕的。第12条，不敢看你的眼睛的人心里藏着事。眼神这个东西骗不了人，一个人跟你说话的时候，如果眼神躲闪，不敢直视，不是害羞就是心虚。连眼神都稳不住的人，往往缺乏自信，也缺乏底气。反过来，能够平静地直视你的人，要么是极有主见，要么是心里已经把你研究透了。直视不是挑衅，而是一种力量。敢看着你的眼睛说话的人，你得多留个心眼。我面试过一个人，简历很漂亮，但说话的时候眼睛总是往旁边飘。我问了他一个简单的问题，他支支吾吾，眼睛就是不看人。后来背景调查发现，他的工作经历有造假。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窗户不敢开，里面一定有问题。所以下次跟人聊天，留意一下对方的眼神，那里面藏着比嘴巴更多的真相。第13条，当众夸你的人不一定是真朋友。人都是喜欢听好话的，但是你要分清楚，哪些夸是真心，哪些夸是场面话。当众称赞你的人，有时候只是顺着气氛，不想让你难堪。而那些在背后提醒你、私下敲醒你的人，才是真正希望你变好。同声喝彩不难，难的是孤独时有人拉你一把。越低调的善意，越值得珍惜。我有个朋友，每次我在台上讲话，他都在下面带头鼓掌，我以为他是真支持我。后来我遇到困难，找他帮忙，他找各种理由推脱，反而是另一个平时不怎么夸我的人，私下给我转了5万块钱，说你先用着别急。从那以后我就懂了，热闹时的掌声不值钱，冷清时伸出的手才值钱。第14条，不会开玩笑的人心都很软。你有没有遇到过那种人，你跟他开个玩笑，他当真了，脸色都变了，你觉得他无趣，其实他是敏感。越是不喜欢开玩笑的人，内心越柔软，越害怕伤害别人，因为他们知道一句话说不好，就可能戳到别人的痛处。跟这种人相处，你要更细致一点，照顾他的情绪，就是照顾他全部的安全感。我有个同事，从来不跟人开玩笑，也不接别人的玩笑，大家都觉得他高冷。有一次团建，有人故意逗他，他脸红到脖子根，但什么都没说。后来我跟他熟了才知道，他小时候因为口吃被同学嘲笑过，所以特别怕玩笑。他不是不幽默，是怕幽默变成伤害。所以别轻易说一个人开不起玩笑，也许他只是比你会心疼人。第15条，看一个人独处时的样子，才是他真实的样子。人多的时候谁都会装，但一个人独处的时候装不了。他独处时做什么，暴露了他的自律、他的兴趣、他的内心。一个人独处时看书、学习、锻炼，那他大概率是个对自己有要求的人。一个人独处时刷短视频、打游戏、点外卖，也不是不行，但你要知道，
他的生活可能就是那样。我有个表弟，在朋友圈里特别正能量，天天发健身打卡、读书笔记。有一次我去他家，发现他一个人窝在沙发上打了一天游戏，外卖盒子堆了一桌。我问他的健身呢？他说那是发给你们看的，所以别信朋友圈，信独处。一个人怎么度过独处的时光，就是他真实的人生。第16条，看透别人之后依然保持善良才是真正的修养。最后一条，也是最重要的一条，学这些观人术不是为了让你变得多疑刻薄，防人如防贼，恰恰相反，是为了让你在看清真相之后还能选择温柔。你看透了一个人在利用你，你可以选择远离，但不必去报复。你看透了一个人在撒谎，你可以选择不揭穿，但不必去羞辱。看透人心，不是让你冷血，而是让你清醒的善良。我认识一位袁前辈，在商场上摸爬滚打几十年，什么人都见过，但他从来不害人，也不记仇。他说，我看得懂每一个人，但我选择原谅那些不值得计较的，这才是真正的层次。不是看不透，而是看透了，依然选择善良。保护自己是第一位，但如果你能在保护自己的同时不给别人添伤，那你就赢了。好了，这16条观人术就讲到这里，不知道哪一条让你最有感触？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故事。如果你觉得有用，也别忘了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看清别人，不是为了远离世界，而是为了更好地在世界里行走。